好，备战东京2020中国乒乓球队奥运模拟赛，首先进行的是铜牌赛。那么争夺第三名的两名选手呢，是陈梦和王艺迪。好的。有效的这个战术啊，这个对于陈梦而言要大胆的使用，也就是王艺迪，你站在中间左来左打，右来右打，不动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应该打哪儿？如果说能够理性的认识到这个战术的话，可以坚定不移的这个正手位等着就好。对，压中间。正手位这招还是非常奏效。因为陈梦的反手位啊，是陈梦就觉得我跟你对反手，我也能对得过你。不是说对得过对不过，而是要。陈梦得的三分全部都是同一个战术。哦，点让大家耳目一新的感觉哈，是。就是跟前面的这个技战术不太一样，在这一。还是下几个球，后几个球对自己正手位的保护怎么样？哇！非常清晰了，不是两个人就拉起来就站在中间打摆。王艺迪非常有实力，是吧？现在有点站不住了。啊，这样的成功率。王一迪的确是压力大。9-4。发了一个长球，看对攻，漂亮，分展现。这才是漂亮方的正手，那肯定。这对个吧？球，对，直接就被劈长，好球。发一个反手半长球，好球。5局目前以3-2领先，可以说到目前为止啊，这个陈梦刚才的这个第五局还是。交出怎样的答案？哦，运气球。直奔这个王一迪的中间位去的。刚才呢？好，发了一个正手，这个拉的高调，慢半拍儿，是。正手在做文章。好你的。看。对他这个正手位的保护做得非常好啊，不像这个上一局。球员呢也是在比赛当中不断的总结经验教训。现非在常。侧上旋到你正手短的。这个你看没有准备，没有做好这个连续准备，愣在那儿了。结果对方的球一过来之后。优势，局面不错，有希望追平局分。漂亮，梦啊是难以招架，顾此失彼。孙颖莎呢也是赢多负少，4胜2负，但实际上呢，你看这个准主力。
正手压中间变正手赢了一局之后，看看第七局一局决胜负。防得真不错。哦，最后这其实陈梦还有一招可以用，这种节奏变化轻重的这种球很硬，速度也快。陈梦的反手这个特长。你看王毅，名将啊，是受到来自不同的这个年轻选手的冲击。当然，王毅迪也。况下，李虎教练在场外一直在鼓掌，在喊着让他咬住，咬住。哦，真漂亮！战术被对方已经所知晓。哎，运气球，机会。擦边。才可以稍微缓一口气。嗯。这开局啊，现在非常被动。嗯。因为还是那句话，因为打到了决胜局，从心理上啊，王一迪是占优势的。嗯。对吧？他打到这样一个进程啊，已经很满意了。现在。5-2。最后两场球，铜牌和冠军争夺战。哇，以及调整能力。对，你看这个，但是你看，就这种调整能力，反而是王毅迪比较欠缺的一个环节，就是你硬刚。又一个擦网，又一个。所以陈梦啊，应该是作为现在女子世界排名第一的选手啊，在她的技术结构里面要加一些这种细腻、以柔克刚的因素。回球冒高了，摆的有点长，有点高，被王一迪这个发球抢冲。好球啊！比较大，是角度太大了，对，到白线了，就差不多要擦边了。哇！你看失误非常少。所以有一个对打。这样王一迪9-6，距离胜利只有两分之遥了。好的，正手漂亮，他把握住了，追平。今天哦，第一个接发球就失误。随着陈梦反手的失误，11-9，王一迪赢下了决胜局。可以说这场铜牌争夺战呢，打的是相当激烈。要祝贺王一迪啊，作为一个23岁的